字形容辣条的男神。那不就说我吧，英。你早是。用四个字形容小胖妹的体重。重。如太低。用四个字形容杨公子的特长。腿。猫。特长。我说的是腿特长。用四个字形容杨公子的为人。好。哦不。有脸。用四个字形容小胖妹的脑子。不。狗。不。不狗不。我的脑子狗不吃。用四个字形容蛋卷的未来。那一定好呀，起啊。啊图。哼。跳。